台中清水的东山国小带学生到附近的派出所来参访，除了让学生了解警察的工作，嘛借这个机会，让囡仔了解毒品的危害。囡仔人穿警察衫，大家人拢真有班，做一工的警察，培养囡仔公共服务的观念。学到很多知识，像是不能吸毒品、戒烟专线跟那个反诈骗。有这个机会体验警察的很多事物，长大想要当警察都会了。透过情景，还有故事分享，让囡仔了解警察平常时的工作内容，嘛教囡仔面对临时状况，要安怎保持冷静来应对。我们就教导小朋友最新的新兴毒品如何预防诈骗跟现在的诈欺种类，培养出我们的良好的社会道德，以及让我们的孩子免于被诈骗，让小朋友他一个服务的概念从小扎根。除了派出所，嘛带囡仔参访里长办公室，建立囡仔关心社会甲服务社会的观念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